直到看到贵州漂流后，才发现《西游记》第81难也不过如此，惊险程度堪比抗洪抢险。一踏上这皮筏，好家伙，整个世界都天翻地覆，活下去瞬间成了脑海里唯一的执念。在这狂野的河道上，浪涛就像蛮横的巨人，不由分说地将皮筏高高挑起来，又恶狠狠地摔下，每一秒都是对胆量的终极考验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刺激。别的景区出发前都是检验门票，贵州漂流出发前却是先签生死状，只提供打捞服务，其他的听天由命。景区以为游客敢来玩，水性肯定很好，游客以为景区敢开放肯定安全，主打的就是互相信任。但真不小心落水，可千万别慌，专业救生员火眼金睛，分分钟就把你捞回船上，让你接着乘风破浪。要是一时没捞到，半路还有其他船捞你。如果运气实在不好，都没捞到也不用担心，这个天气2天后自己就飘起来了。